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好软推荐。前两天发布了这一款关于如何部署 PDF 专业工具的网页视频。那么我有陆陆续续收到一些小伙伴给我的一些反馈，然后有一些小伙伴说编辑 PDF、签署 PDF 直接没法用，域名拒绝了连接需求。然后今天刚好我这边也去测试了一下。好，现在我打开了上次部署的好的这个域名网站。然后页面往下滑，找到这一个编辑 PDF 的功能。现在把这一个 PDF 的文档进行上传。上传好以后，然后我这里就出现了一些小伙伴的情况。作者这个地方提了问题，然后项目作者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，他给我们了一些解决方案，就是把这个 header 这个文件中的这一串由拒绝改成了相同的来源。那么我们把这一个地方进行一下修改。首先呢，来到你们 GitHub 的仓库，找到这一个自己的，找到这个 fork 的仓库。fork 仓库以后，来到这一个公共的文件夹。公共文件夹面可以看到，这里会有一个 headers 的文件。这个文件跟这一个文件作者提供的名字是一样的。然后点击，点击好以后进行编辑。然后在第10行这个区域可以看到，它目前这个地方就是作者说的是属于拒绝的一个文，是属于拒绝的状态。那现在要把它改成这个英文，那么我建议就是大家直接复制它就好了，确保这里的这个输入的英文跟这里的输入的英文是一致的。然后呢，点击上面的确认更改，再点击一下确认。此时 GitHub 这边的操作已经完成，然后来到我们的 Cloudflare 后台，来到这一个 Workers and Pages 的页面，找到这个 PDF 的 Pages 项目，可以看到在部署这一栏，它正在进行重新部署，因为我们在自己的仓库里面把这一个文件的属性进行了修改。那如果小伙伴想要知道它具体部署到哪一步，你也可以点击查看这个详细信息。那么它在这里的话，就会实时的去显示它进展到哪一步。我们只需要等它这一个部署完成，我们再来试一下。哦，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已经提示成功的重新部署了，上面的话也是属于打勾的一个状态。好，回到这一个网站，刷新一下。刷新好以后，来到桌面，可以发现这里的工具列已经正常的加载，然后选择这种矩形进行标注，然后下面的话可以更改的任何的颜色。如果你觉得这个标注要取消掉，可以点击删除。
你也可以点击用箭头去标注，同时用自由的高亮，也可以去更改，然后可以自由的去绘制，比如说做标注，甚至可以自己去输入文字。然后，如果你觉得这些不满意的话，你还可以直接重新选中它进行删除，那么你的这个文本就没有任何的标注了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视频，谢谢大家。